来看有钱人家的富太太是如何报复小三的。Sorry。这个空姐是一个富豪的情人，飞机上富太太点名要求她来服侍。显然富太已经知道了空姐和丈夫的奸情，准备公报私仇。小美因为做了亏心事，见到正主有点心虚，不小心把勺子弄掉了。富太太趁她低头去捡，把滚烫的咖啡打翻在小美胳膊上，然后给了她一个轻蔑的眼神，让她重新做一杯。小美满是怨气，又不敢表现出来，只好背地里使坏。她脱下自己的高跟鞋，搅拌咖啡，然后让富太喝下。富太看到小美手上戴着一个和自己一模一样的钻戒，就让她摘下来，然后一脚踩在了脚下，开始羞辱小美，说破坏别人家庭的小三就应该让她在大庭广众之下被乱石砸死，并且跪在原配面前忏悔。小美听了灰溜溜的跑开，她心中无比的恼火，可是对方高高在上，她又不敢怎么样。小美看到午餐食谱上标明富太对海鲜过敏，报复的机会来了。她把餐盒里的虾全都挑了出来，让富太误以为里面没有海鲜。富太吃着吃着就跑去了卫生间，等他再回来时，已经发生了严重的过敏，用那像鬼一样通红的眼睛恶狠狠地盯着小美。第二天，小美就在新闻上看到富太竟然因为过敏给死了。他的家人要求把尸体送回去，当晚还是同一架航班，还是同一个空姐，只不过乘客已经是一个死人了。机长把看护尸体的工作交给了小美。飞机进入万米高空之后开始不断颠簸，尸体直接被甩到了过道上，朝小美冲了过来。小美把富太的头发重新塞了回去，然后将她拖回座位上，用安全带紧紧固定。没过一会儿，尸体突然出现在小美怀里，小美吓得一声尖叫，才发现是做了个梦。当她起身喝水时，感觉机舱里有一个黑影飘过，这时她发现尸体不见了，只剩下被脱落在地上的裹尸布。随后餐桌在一股神秘力量的推动下朝她冲了过来，把她撞得头破血流。抬头一看，那鬼影从不远处朝她走来，下一秒就跑到了她的旁边。小美已经被吓得神志不清，她拿起斧头开始砸起了玻璃。机长跑出来制止她，此时那尸体就像从未移动过一样，牢牢地固定在座位上。机长认为小美疯了，就把她绑了起来，而那个尸体就坐在她的旁边。接下来她只能在极度恐惧中度过。这时尸体又开始抖动，然后裹尸布慢慢掀开，突然前方高能。不久后，飞机落地，2名机长走了过来，看到了极其诡异的一幕。